有迄道筛法。我都拿爱，不一样。Hello， 你好哦，大家好，我叫爱丽丝老人，今天我又和大家见面。这个是一个妹妹的，小妹妹是以前就是以前一个村子。对，是有点意思。他住那边。我们有干嘛以前啊，一个村子邻居。这个是妹妹的，她今天我来见面，妹妹。不是妹妹啊，是那个姐姐。姐姐了。妹妹了。她多大？那是我那个白小五。啊，是我，她是我妹妹。应该是。多大？23岁啊。能够一年都喜欢摘片。能够白，太太了。能够白。23。今天我见面大家就是带大家来问妹妹，妹妹叫什么名字的？妹妹想要老公是中国人吗？想要老公是想要年轻的老公的，他说。年轻的老公，不要他怎么办啊？你问他。年轻的老公，但是年轻的不要他呀。哦，是他。你不要说这样嘛，你干嘛？没事，是。他想要年轻的老公哈，有钱的老公，他说。28，29。不大到。姐今天来见面，大家来问他，就是他想要一个老公，差不多20多岁。嗯。比他一样哈。30岁行吗？比较凶，我不敢约哈。约吗？我也是约小伙的。就说大伙儿有。约小伙的，找找你啊。不够，还找那样子，我跟你通理。那约嘛，就找上啊。有了，他说30岁也行，但是有钱他要。他说有，没钱不要。没钱不要，有条件找你哦，找你不就有啊？他说有钱他再要，没钱他不要。大哥，他说有工资他再要，没有工资他不要呀。有工作呀。你。你呀，你包括啥说的而已，你他说想要这样老公，那很多呀，在中国。没有问他今天他给给发钱了还是？他给姑娘要噻。明天他在家。明天他在家，他上什么班？不上班。他是我农务，刚才得用你毛了哈。不是了。你冒个贼啊！你别内冒。内冒。没聊了。没聊了。哦，是大夫。对，大夫，他是大夫的。大夫少的，还没有工资钱。没有钱吗？没有，以前没有，现在有了。现在一个月多少钱？他那个是100。啊，那就是600块钱呀！现在当小大夫一个月600块钱。在那个楼那个打工那个，钱少，少的。几点上班？几点下班？这么个老刘，这么个老姐，你那我去饿，我去不饿了。他说现在他都不上了，他说。现在不上了。他刚刚那个找到都做了去了2天那个 QQ 了那个。哦，不想干了。不想干。干一个新了，他说。啊，想去找新的工作。好了干。大哥，谢谢大家关注，看本视频，谢谢点赞加力，拜拜，门派的啊。哥哥说两句。说什么？找那个老婆给我吗？找老婆给你。哥哥中文说的很溜了，已经。找了个老婆，那个介绍给我吧。你住在这儿？这个家以前盖便宜，现在盖很贵了。对于老挝人来说，他们因为汇率跌了很多嘛，这个家对于在苗族人里来说盖的已经很不错了。来，喝。今天视频先到这儿，跟大家说个再见，拜拜。再见，拜。拜。
光。